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K 呀。你们看到我现在这样开心的在淋着雨，你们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我发生了一件很 kick 水的事情，我周末会这样傻傻站这边半夜淋雨，就是因为哇，我看到都烦恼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我的车被树压着了，幸好是没有什么事啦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什么事啦。整棵树我扛不起来啦，我一个人。因为现在太大雨了，我在等着我的朋友来救命，不然我的车就是明天就是一辈子这样被压在这里啊，头很痛啊。唉，所以我在那边走来走去，先等我的朋友，等我的朋友到了呢，我再继续拍给你们看。这场雨真的不简单啊，连续下了几天了，所以我看到这里的树也是泥土软了啦，所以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哇，你看这棵树，一个人老实讲啊，我试过刚好扛不起来，它直接打进去我的镜子里面。我还没有打开车门，那等我的朋友来的时候，我再看要怎样解决。我觉得是用来锯掉啦，因为钢是完全钢不起来的这个东西。我的朋友应该是要到了，我看到有车灯来这了啦。等他们到了，我再继续拍给你们看到。我觉得很好笑啊！我现在伤心又不是，开心又不是，我觉得伤心来周末嘞，是不是先？所以我的朋友现在到了。做啥子？那你关灯了噻？真的啊，小伟，就上多了来，小伟。我给我背这个是 Glam 车厂的我的朋友其中一位，所以我叫他来帮我 estimate 一下这个天灾要如何解决这事情。睇晒佢小伟，我会吃公鸡。Jeremy 根本来了噻，我的 brother 记好的全部都还没有来了，我老喂。感觉这个事情真的是很好笑，很好笑。我因为无北京啊，我就北去大比较个。你知未知影倒？伊个人行个，伊去到我厝叫我讲，有咩佢哋打算来跟他婆婆。我就 feel 到阿 K 水哦，安怎会跟他婆婆咧？所以无变咯。婆婆家多。是那跟呢？这边。OK， 现在apa？ Pukul tata siapa Mel？ Yalah. Ini mau tengok macam mana? Atau aja? Jeremy？ 又个来波了，看一点。OK， 现在我打。我让登起来Ghostan登Ghostan。我现在打给我一个朋友先，因为我们两个人老实讲是不够力的啦。打给。今天个 K 个下面不会车牌投标喂。คุณน่ะ你冇过来啊？OK， 困啊！小伟我过来咯，问你？一个人袂，这一个人袂讲诶。steady 劲咯这 steady 啊，爱看店甲 steady 过来斗下手啊，咱这感情这。哇，吸水。严重，这棵树真的很大棵。我嘛黑烂小伟，这树长你看咧，伊根安水机尔咯。你试看卖，我需要袂？问你卡袂哩袂？袂啫，袂爱两个人。
两个人。วันนี้还没后背啊喂，我卡了一股后背了，应该你帮我卡嘞。OK， 不到5分钟啊，我跟你讲啊，不到5分钟啊 ，Go get 啊，哎。呀，我的救星来了，我的救星来了 ！Hello my friend， 哎 ，Hello 三生，哇 ，get 嘛，我的说，啊，废话不多说，Let's go！ 啊，看，啊，比，帮我。你哦，有水哦，你又走不过来哦。我就等下从那边走过来了。那边走过来，走过来的。啊，这个。OK， 所以现在我们的方法就是3个人一起扛树，然后1个人驾车。Oh my god！ 来喽！来生！1、2、3、2、3，对，有精力咯，嘅。帮忙放啊！我等你喂。啊！放，最后放。哇塞！中哦！现在我停好我的车先，我再跟你们继续讲。等一下先，我停先。来，看上。哪里？没有事。哦，脸上有事没？温到有咩？屋企温咩？死肥仔！完了，快点请你的朋友吃饭。OK， 明天是叫我的，OK，thank you。拜拜。雨伞不要了。雨伞坏了啊！Thank you， brother， 拜拜。好，拜拜 ，thank you。OK，so 那个树也刚好了啦。我的朋友他们也是开始要回了，很谢谢他们，感谢他们，真的非常感谢他们。如果没有他们的帮忙的话嘞，我的车还是要继续被卡在这里。我本来是要睡觉的，然后突然间有邻居走过来就告诉我这样，哎，你的车被树压到了。我以为停在这边附近都没有什么树啊，尤其是我停在这种地方，因为刚好没有位置 parking 了。平时我都是停在这里罢了，所以我就以为没有什么事好咯。然后你知道我出来看的时候，哇，海浪哦，这样严重哦，原来哇，吓到我，真的是吓到我。所以我也很感谢我这帮朋友来帮忙啊，如果没有他们帮忙的话，真的是不懂要怎样办了，讲真的。OK 啦 ，so 真的是这一场天灾真的是告诉我了，朋友真的很重要。如果你没有一般这样的朋友，突然间半夜来帮你的话，你的车真的是卡在这里，明天要去做工还是什么，真的很不方便。OK 啊，说因为这件事情也不是很什么大件事，所以我没有报警还是什么事。看明天会不会有人来处理掉这个木了，这个树啊，这个应该叫树不是木，因为我现在干中了，所以讲话有一点口吃啊。OK 啊，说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这影片的话，你们不要喜欢；如果喜欢的话，我的车应该是每天要被树压了。OK 啦，说今天的影片到这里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留言，还记得 follow 我的 Instagram。
拜拜。